他以为蜷缩身体就可以回避所有伤害，事实上确实如此。穿山甲的鳞片如武士的铠甲，藏着最温柔的生存智慧，即便危险降临，它也只会防御。当它蜷缩成球，连狮子200公斤的咬合力都难以撼动分毫。然而，这份与生俱来的天赋却让它成为了人类欲望的牺牲品。当麻醉枪里的肌肉松弛剂注入体内时，8000万年来进化出的防御体系瞬间瓦解，坚硬的鳞甲最终化作要犯砂轮下的齑粉，装进了标着驱使解毒的塑料瓶。其实它们的这些角质鳞片和我们的指甲成分相同，更荒诞的是，这些鳞片还被赋予通乳、排毒等神奇功效，实际上还不如老母鸡汤、绿豆汤更显成效。穿山甲存在了8000万年，作为活化石般的哺乳动物，它们在全球仅存8种分支，从亚洲丘陵到非洲草原都有分布。而中华穿山甲是我国唯一的原生种，历史上的分布北至河南，南至海南，现如今仅存少数种群在台湾、云南等地。虽然它叫穿山甲，但它却从未真正穿过山。那些流传在葫芦娃里的神话，让它背负了放出蛇精蝎子精的莫须有罪名。如果你去了解过它，你会知道它还有一个极具诗意的名字——灵里。穿山甲不需要成为神话里的英雄，他只想做回森林里默默无闻的清道夫。当你在手机屏幕前划过他蜷缩成球的视频，那3秒的停留远不及他用一生守护的森林。可以说，穿山甲是专门为克制白蚁而生的。它锋利的爪子只为挖掘白蚁巢穴，它卷尺般的舌头可伸展至体长的1.5倍，上面附着的粘液在席卷蚁穴时能瞬间粘住上百只蚂蚁。同时，耳鼻上的瓣膜可以控制闭合，来阻挡蚂蚁的报复性啃咬，就连脆弱的眼睛也有瞬膜保护。一只成年的穿山甲每年可消灭7000万只白蚁，守护着300亩森林免受虫害侵袭。而它们觅食时挖出的洞穴成为无数动物的避难所，甚至间接维持着土壤的呼吸与水的循环。在过去20年，地球上穿山甲种群数量锐减90%，盗猎与迷信成为收割它们生命的屠刀。人类的贪婪让穿山甲的灭绝速度被加快了约200万倍。值得庆幸的是，法律的利刃已出鞘。2020年，穿山甲成为国家一级保护动物，鳞片也被踢出了中国药典。人工繁育技术突破让幼崽存活率从10%提升至65%，但穿山甲的妊娠期长达5个多月，每胎约1崽。在没有偷猎的情况下，野生种群数量恢复仍需100年时间。当最后一只穿山甲消失，白蚁将泛滥成灾，房屋倒塌、堤坝溃决的风险将直接反噬人类。保护穿山甲不仅是拯救一个物种，更是对生命进化史的敬畏，对生态平衡的守护。穿山甲的鳞片不应该是药柜里的藏品，而是荒野中跳动的生命之火。若你听见森林的脉搏，请留下你的誓言：不消费，即是保护；不伤害，即是拯救。